莫雷尔这个船东的办公室一下拥挤了好多人。这位英国绅士看到进来那么多水手，还有莫雷尔先生悲痛的妻子和女儿，所以他就默默的不再谈论他银行期票债权的利息，他退到了一个角落里，静静的看着事态。原来这些水手就是埃及王号船上的一些水手，这艘船很不幸又在海面上失事了。这时候水手们当中推出一个叫皮尼龙的水手，大概是水手长的模样，他给莫雷尔先生讲了事情的经过，说我们船本来1个月前就该到港的，但是在海上遇到了大风暴，结果沉没了。沉没，如果我们不是遇上一艘过往的商船，我们现在回不来了。船东先生没有办法，我们活着回来也是上天的一个奇迹了。这时候莫雷尔先生的妻子和女儿都哇哇的哭了起来。你说这眼看着家里那么多外债，这艘船也回不来了，货物也都没了，怎么办呀？莫雷尔先生这时候反而倒震惊了，叹了一口气，这是上天要亡我，这也没有办法，上帝的旨意我们谁也违背不了。好嘞，你们人都回来了，那么就让我一个人来承担这些巨大的灾难吧。你们人活着，这就是上帝对我的最后恩赐了。这时候他对这个旁边的年轻不离不弃的职员埃特曼，这个赫伯特埃纽曼赫德伯特说，赫伯特，你把这些兄弟们都领下去，是吧？把我仅存的一点点钱，每人再给他们200法郎，剩余的钱我以后再补。这时候那些水手们说，哎呀，东家，你都成这样，你看现在我们货物都给你没有拉回来，都已经破产，都已经损失这么多了，我们不能再要钱了。这位莫雷尔先生很坚毅地说，不行，你们也都拖家带口，这趟航行是天灾，又不是你们故意怠工或者你们故意破坏。虽然我钱不多，但是你们200法郎一定要拿走。这时候那个水手长皮尼龙说，哎呀，东家，我们知道你是个好人呀，你一心想着别人，你这么守信誉，我们将来还要跟着你干。这个莫雷尔船长说，我再没有力量了，我不会再雇佣你们了，你们拿着200法郎，你们去再重新找一家公司继续吧。这皮尼龙和一帮水手纷纷七嘴八舌地说，我们不走，我们等你造新船，将来造了新船我们还要跟上你干。这个莫雷尔先生说，我现在1分钱都没有了，我将来还有这么多债务，我正准备回去卖房子卖地要还清债，我怎么将来还能造新船呢？这个时候他劝着这个赫伯特把年轻人们说，领下去吧，这位银行家还在这里，我还要和这位银行的专员先生谈更大的债务了。这个时候人们才注意到角落里还站着一位绅士模样的英国人，于是人们听从了莫雷尔先生，轰隆隆隆纷纷扬扬的就下去了。下去这个时候呢，年轻的绅士掏出来一沓的期票，看，这都是您亲自签署过的债权期票，加了有50多万，你怎么办呀？莫雷尔先生说，你要如果再给我一段时间，我就想办法尽量能还。这位英国绅士银行专员说，你需要多长时间？差不多都扭转过来。这位莫雷尔先生说，你要能给我1个月时间，我就争取变卖我的家产也要还给你。这个时候看见那位英国绅士银行家眼里也闪着激动的泪花，似乎他带着一种关切的眼神看着莫雷尔先生，说，莫雷尔先生，我相信你的人品和信用和你能力，我给你3个月时间吧。这样现在是2月15号3月15 4月15 5月15号的时候你能还清我就可以。如果你能行，我现在把这些借据债权和期票我重新给你签署一遍。莫雷尔先生大为感动，好吧，你放心，你给我3个月时间，我就想尽办法也要把这些债务还上。我特别感激罗马银行包括专业林先生给我的宽宏大量。这个英国绅士唰就在他的桌前把这些期票重新改了日期，2月15号全部统统改成了5月15号。这时候莫雷尔先生特别激动，握这个绅士的手，说太感谢了，然后把绅士送了下来。这位年轻的绅士下楼的时候，突然看到了莫雷尔先生的美丽的女儿，叫做秋丽。看到了秋丽，他意味深长的给秋丽姑娘说，你到一边来，我跟你说几句话。他挥手跟莫雷尔先生再见，然后这位绅士领着这个秋丽美女到了一边，到了院子里，告诉他事情，说过2天有一个叫水手辛巴德的来给你一封信，你完全按照那封信上的事情做就可以了。这位秋丽姑娘说，好吧，我听您的，如果有一个水手辛巴德给我信，我按照信上的吩咐去做。这个时候绅士又找见了那位水手长，正在院子里拿了一个钱包，正拿了一个200法郎的红包，正要走了。他对他说，水手先生，你跟我来，我有话对你说。